28号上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强在北京人民大会堂举行仪式，欢迎新西兰总理希普金斯对我国进行正式访问。国务委员兼国务院秘书长吴正龙等出席欢迎仪式。军乐团奏新中两国国歌。随后，李强陪同希普金斯检阅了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，